做事，将右腿打开，左腿弯曲，左脚放在右腿内侧，脚跟靠近会阴部，将你的右脚放到左膝盖的外面，吸气时整个手臂抵住右膝盖，上身向后转，眼睛看正后方，停留时做深呼吸，慢慢将双手合十在胸前，自然的呼吸。接着，左手穿过右腿下方，试着将双手在身后连接，保持姿势30秒，自然的呼吸。两手松开，伸直双腿，放松休息。将左腿打开，右脚放在左腿的内侧，将左脚平放在右膝盖的外侧，双手按压住膝盖，用手肘抵住膝盖的外侧，慢慢吸气，眼睛看正后方，尽量将左肩部打开，保持脊柱的伸直，做5次深呼吸。双手合十在胸前，继续慢而深长的呼吸。右手穿过左腿下方，试着将两手在腰背后连接，挺直上半身，做正常的呼吸。松开双手，伸直双腿，放松，调整呼吸。右腿打开，左脚脚跟靠近会阴部，调整呼吸。将右脚拉起，同时双手抓住右脚，一边吸气，一边将右脚向外推开。右手的手肘抵住右脚，左手绕过头后，将双手互握，停留20秒，做深呼吸。慢慢的还原，放松，换另一边做同样的练习，将左腿尽量的向左侧伸直，拉起左脚，双手抓住，慢慢的将左脚向外推开，用手肘抵住左脚，
吸气，右手绕过头后，让两手互握。停留时做深呼吸。最后还原，闭上双眼，放松身心。做事，脊柱伸直，屈膝，将双脚平放地面，吐气。手臂呈一字打开，吸气，将双脚离地，保持腰背部挺直，停留做深呼吸。慢慢的还原，将双腿伸直，闭上双眼，调整呼吸。仰卧，并拢双腿，双手置于臀部的两旁，吸气，将双腿抬起约90度，再次用力，臀部离地，双手置于腰背后，两肘内收，让身体尽量保持成一条直线，别摒气，顺着气息，双脚以踩单车的方式上下运动，眼睛看着腹部。接着将两膝接近额头，把你的脊柱一节一节地放下来，掌心向上，以最舒适的姿势躺着，来放松你的全身。将手臂呈一字打开，掌心向下，吸气，屈膝，抬起双腿，慢慢扭动你的腰椎，将双膝双脚重叠，放在身体的左侧，眼睛看右手指尖。慢慢吸气，抬双腿回到正中，吐气，再向右转动腰部，眼睛看左手指尖。左右扭转，重复3次，最后还原仰卧姿势，调整呼吸，放松全身。